小小鱼今天欢度32岁生日。翻摄自小小鱼脸书，记者林南谷台北报道。影歌是37女星小小鱼张馨予去年11月9日在美国结婚，欢喜晋升人妻。这几天她在南韩首尔度假，因为今天是她32岁生日，一早却哀嚎被喊欧尼身在首尔。除了品尝到底韩国烤肉泡菜，当然也要疯狂血汗买保养品，这应该是许多女性造访南韩必备行程，小小鱼当然也不例外。昨她已在知名的宏大商圈大肆血汗，在首尔街头被喊欧尼，让小小鱼哭笑不得。翻摄自小小鱼脸书，宏大商圈号称全首尔最年轻自由地区，代表浪漫艺术，更是地下文化蓬勃发展重镇。一早开心欢度32岁生日的小小鱼却有些哭笑不得，在宏大买衣服，已经开始批叫欧尼了。欧尼韩语发音是女生喊的子子。32岁的小小鱼显然意识到自己也不如被喊子子的时候了，